本节目由全新上市的经典有机 A2 鲜牛奶赞助播出，高原有机加原生 A2 一瓶鲜奶双份呵护。澳洲自然养品，健康新时尚。本节目由思维诗行业赞助播出。本节目由东风标致 408X 行业赞助播出，共赴桃花坞，拥抱无界生活。本节目由纯零环保科技24小时安心入住的多乐士行业赞助播出。本节目由饭店味道说做就做的家乐丝厨酱赞助播出。桃花落了几片，海风翻了几页，与人初相识，紧绷拧巴总是难免的，每个人都为自己设下了一个自我保护的结界。还记得雾明们刚来桃花坞的样子吗？你好，娘娘。你好，孟子怡老师。欢迎欢迎。怎么这上来就分院了呢？还想睡大通铺啊？那你就应该多说点话呀。说啥呀？社交嘛，也需要脱敏治疗。在集体生活这场大冒险里，雾明们在日常相处中逐渐打开了厚重的心门，找回了松弛感。我们传统的习惯是很少去表露情感，但是我觉得桃花坞已经是一个我非常舒服的地方了。其实我在这里是很愿意打开自己内心的。我爱你，爱你。好像不用做什么特别的事儿，释放了情绪，说了真心话，再重新见到本身就很浪漫了。别飞呀！飞走了。你在干嘛呀，宝宝？这么热，咕咕咕。要吃饼干吗？爸爸跟你说，要饼干的时候不用哭哭。我想去复古吧跳一下。你怎么大早上起来就想跳舞？娘娘，你去哪儿了？你走之后都没有人给我带围裙了。点我可哥。不用。智胜需要带围裙吗？在那儿放着呢。耶！我要去射箭，去呗。输了的在太阳下面做20个俯卧撑。行，来。再见。太阳下边俯卧撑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。走，射掉，射了，射掉。20，好了。回去吧。来呀，派派，来呀，小儿。哎呦，啥去？你俩风尘仆仆的。早上大姐舞厅。大早上就蹦啊！嘟嘟嘟嘟，做饭呢？呐。哎呀，拔蒜老哥，拔蒜小哥，拔蒜老哥。你说我这牛肉是焯到水煮熟呢，还是炒一遍熟呢？你要炒吗？没有，用来煮像那种汤锅那种。是你可以焯一遍那个血水那个给它弄好了再那个。但是我已经腌过了，腌过了不耽误。没事，我们不嫌乎。我回了。走今天怎么这么丰盛？早啊，这是经典鲜牛奶准备给我们的福利，祝贺你们成团。谢谢。
我们以后可以无限畅饮。哇，我先尝一下，哎，这个好像是新包装的，尝一下。哇，入口清甜又顺滑，余味还有回甘，不愧是经典推出的新产品。这个奶源啊，来自经历3年土壤净化的高原有机牧场，产自仅存30%的纯正 A2 型基因奶牛，既是有机的高品质，还富含原生 A2 的高营养，一瓶鲜奶双份呵护。早餐吃得好，一天都能有满满的鲜活能量。来，干一杯！干杯！谢谢经典。还是我们沾了军哥的光。不客气，不客气，还是感谢经典，谢谢。你干啥呢？他刚刚在这模仿皮卡丘，把我吓尿了。他说皮卡丘。好像是啊。完了还张问自己小宝。Sorry 啥呀 ？Sorry 呀？不知道，我都没想出来。太难了。Sorry。对不起，桃花坞行为艺术又来了。如果以道歉的名义喊话，你想消解心里的哪座大山呢 I'm sorry。我本来想着今年如果是超时空，我对象我都想好了，结果他这是 I'm sorry。你再说一个你的 sorry 的对象呗。对，但我那个对象我没办法跟他说 sorry。为什么？我对象是王传君的女儿。你有什么话要跟我女儿说？我想跟她说，以后找一个像他王鹤棣叔叔这么帅的男朋友。那你不得对人 say 你就 say sorry 了。哎，那你对我说吧，好不好？真的求了，不要了。一听 I'm sorry 吧，就感觉会特别难受的，宣泄一些情绪啊什么的，就很焦虑。如果要说对不起的话，那一定是要把平时特别不想揭开那个伤疤揭开。我不太想面对这种不堪。讲一句 sorry， 我觉得挺好的，因为没有这次机会的话，确实很多事情是很难开口的。我们传统习惯是很少的去做这种情感上的沟通，大家可能更加的落实在行动上。但是我觉得有时候表达也挺重要的。我还真没什么 I'm sorry 的对象，我就不知道啊。对你太年轻了，我要20多岁，我也会想不起来。但是你知道，你再过40年，你一定会有。其实对不起特别牛，就真的是能让人你心里的多少怨恨，其实对方的一句话，你就是真的化解。有的时候我们就是张不开这个口。周哥准备好了？你没准备，就到那儿就干嘴说。看来你有很多事情需要忏悔。你让我真的很羡慕，就是你可以到那边直接想出来，直接说。你到了他这个年龄，你就有很多需要说对不起的东西。有的是要说的，说哪个而已。哎呀，对。可是我还是没有想到 I'm sorry 我该说什么。你有啥觉得遗憾的事儿吗？就不一定要对不起。我挺感谢我妈妈的，对，就因为妈妈一直在支持我嘛。那你妈妈有为了支持你上学，失去掉一些她的机会或者怎么样吗？失去了，可能失去了陪我爸爸的时间。就是如果没有我来北京的话，可能他们就在一起，这样爸爸就会跟妈妈好好在一起。哦，这个太重了，这个。我说什么啊？我应该跟妲己说对不起。又有新妲己了，你这妲己换的挺快呀。谁呀？我听听。没有 ，Only You。我听听。很难再找到一个能
超越你。但你为了这个主题，我允许你去找一个。哦，那行。但是你就算是为了这主题，我都找不到别人。哎呦，我不想坐在这儿了。为你写诗，为你矜持，为你做不可能的事。我估计一半人都 sorry 对不起自己。我就觉得我对不起自己，从来没放过自己过。但是呢，事儿又没有达到自己想要的，所以。那你对自己要求太高了。没有，也不是要求高，真的，你还要多好，你要再多，你可能就不会幸福了。而且你在你这一代多优秀，我都一点没开玩笑，我说的是真话。长江后浪推前浪，是这个世上新人撵旧人，当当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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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踏踏一踏一踏踏。妈妈，准备出发了。好，走 ，Let's go， 走。哎呀妈呀！你可慢点，这台阶我害怕呀！我现在遇到这种我老害怕了。慢点，慢点，走，小心哦。哎，他们复刻《楚门的世界》更胜一筹了啊！现在，这把就是个孩子，就把直接整个门了。对。哎，桃花坞就是楚门的世界吗？汤汤，穿牛仔裤，白色衣服，你没拿，没人告你对不？今天早上有人告我，但我没有，所以就穿了个浅的。哦。我觉得我还是不太想说。没事，想说就说，不想多说就不多说。哎呀，加油！我觉得 sorry 是一个不太限定的词，它可以很重，可以重到关乎生命，也可以很轻，可能只是生活中一件非常不起眼的小事儿。面对大海一望无际，就大海可以包容我们，敞开心扉，把不好意思说的话说出来，真心的去面对自己的那颗心。不管这个自己是别人，还是世界，还是从前的某一个时间点的某一个人，勇于的说一句真心话。大海你好，又来了，又要给大海说了。今天我要跟对不起说一句对不起，希望在以后的生活里，我可以越来越少的说对不起。首先，请大家跟我一起来玩一个游戏，请大家闭上眼睛。接下来，请大家在脑海中想象一种动物，但是注意，千万不要想象一头粉色的大象，千万不要想象一头粉色的大象。好了，游戏结束，大家可以睁开眼睛了。我想应该很多人跟我一样，还是想到了那头粉色的大象。其实很多事情不是我们努力就可以的，我们都难免有不能靠努力解决的问题。大家认识我应该都会觉得我是一个特别会说话的人，能言善道。但是我自己知道，
在很多时候，表达对于我来说还是有点困难的，因为我有一个观点，就是我总会对于表达自己的真实情感感到羞愧，所以我总是羞于表达我的快乐、我的悲伤，羞于表达我的嫉妒，羞于表达我的关心，羞于表达我的喜欢。我记得以前我总是说我爸，因为我跟他住在2个地方，他住沈阳，我住北京。但是有的时候我出差回家，我发现家里的客厅的电视是亮着的，然后他在客厅看电视，或者有的时候我在家里看电视，突然那时候有人推门进来，应该就是他。所以我老说他，我说你能不能来看我之前先跟我沟通一下，好让我们俩都更从容一些。但是后来我也知道，可能有些表达对于一个爸爸来说的确挺难的。我记得有一次军哥问我说，龙龙，在你的这么多歌之中，你自己最喜欢的是哪一首啊？我那个时候没有回答，但我现在想的话，应该是有一首歌叫做《古怪的》，因为这首歌我在写我自己。这首歌很矫情，很拧巴，很爱说反话，很能表达自己的真实情感。所以希望我的表达会越来越好，不用对别人说一句对不起，也不用对自己说一句对不起。谢谢大家。有一个笑话忘讲了，差点跟大海说 sorry。刚才大海你好，那句大海你好把我给拉回去了。哥哥，这个情绪之前和情绪之后都要极力的去让自己舒服。哥哥真是。嗨，大家听到吗？听到。我今天想对我一个朋友说对不起。我们是在高中的时候认识他，关系非常好，就是天天在玩，然后有什么事情都会跟他说，然后会做很多傻傻的事情。然后因为我选择来做我喜欢的工作和我喜欢的事情，我们这个关系就慢慢的变更远。我们就从天天聊天变成了每一周聊一次，变成每一个月聊一次，然后最后就感觉这个朋友就是失去一样。所以我想对他说，他是一个非常好的朋友，但是我对不起，我没有好好的保持我们这个关系。然后最后我想说，每一个相遇友情都要好好的珍惜，然后一直保持你对未来的期待。谢谢大家。你刚刚听懂了吗？非常好。加油，娘娘！谢谢。
我想 sorry 的对象是一个女生。我们那时候上初中，然后突然有一天有几个同学就创造了一个游戏，就是谁也不能靠近那个女生，谁靠近了就会被当成一个倒霉的人，就会遭到愚弄和嘲笑。这个游戏一开始可能只是某种小恶作剧，但后来就蔓延到整个班级里，然后大家好像都以某种方式参与进来，就大家都躲着他。比如我们课前会把书放在书桌的左上角，但是只有在他会经过的那个过道，书会摆得更靠里一点。我是一直没有参与这个游戏的，我只是照常的上课和下课，但不知不觉的可能为了避免某种争论，当他主动找我说话的时候，我也不敢大声地回答他，怕别人发现我们是朋友。我回想起来，我发现我好像挺善于保持沉默的，保持中立。但当有人受苦的时候，沉默未尝不是一种懦弱。但我并不是说所有的沉默都是错误的，可能在一些情况下，沉默是一个人必要的生存策略。真正压在自己心里的事，回过头想，如果我当时更有力量一点，有没有可能阻止这种事情？或者我再有智慧一点，有没有可能能化解这件事情？人会随着长大，把自己的行为都合理化，就把自己的选择都当成是环境所迫，身不由己，就会变成一个越来越难 sorry 的人。我为这一切感到 sorry 吧。哎呀，想给说，其实我挺想给自己的青春说个对不起的，对不起，没给你一个明亮、多彩、自由又放肆的青春吧。因为我也不知道为啥青春期你那么没有安全感，你总是渴望自己特别合群，总是渴望跟大家在一块儿，但你发现你即使跟他在一块儿，你也不安全。你当时每次跟大家在一块儿走路的时候，你就特别担心自己鞋带要散了，因为你不敢蹲下来系鞋带，因为你不相信大家会停下来等你。我记得有一回你鞋带散了，然后你就不敢停下来，你就这么拖拉着鞋走，你也怕摔倒，你也怕大家不等你，你就这么拖着鞋走，而且更让你感到忧伤的，可能就是你看到明明你身边的人有人注意到你的鞋带散了，在那散着，可大家都装作没看见，也没有提醒你，也没有说要等你，就这么往前走。你的青春好像就是这样，拖着鞋带，攒着的鞋带的鞋，就这么小心翼翼的看着别人脸色的，就这么过去了。但是你也确实，自从那次鞋带散完之后，跟他走完之后，你也学会了，你学会了如何快速的系鞋带，你现在3秒就能系上鞋带。然后
自己变得没那么小心翼翼了，自己也有点放肆了。因为你发现你身边有了一群愿意等你的人，可以手牵着手，大家一起去现在的人。所以说，青春的自己对不起你的。现在的你真的过得挺好。徐子，就希望你挺住吧，因为有好多朋友，好多朋友，现在都散了。你要把他们都记上。谢谢大家。哎呀，来接你来了！哎呀，行了。其实我前面还控制住了，然后后来我就又看了徐志胜的眼，我就不行了，因为可能我们都是有一些自己的梦想，我那刻对他非常共情，特别能够勾起我的心里的一些情绪，然后再加上徐志胜是一个平时非常大大咧咧、非常开朗，然后好玩的一个人，然后并且我还是他的挚友。所以那种感受我是，非常心疼的。哎呀，你给我整一了，别一了。哎呀，给我整一了。主要是你这前几天老跟着我一块一，老知道我有多一。哎呀。哎，能听见我说话吗？可以。就是虽然每一年都有这样的一个活动，但每一年我都是同样的紧张。然后我就说，我实在是想不出来，那我就对巧克力说吧。巧克力就是我的小狗。但是我就听到前面就是大家说了那么多，让我很感动。然后呢，我就临时改了，就是我现在还有点不好意思说这个对不起，因为这个人呢很有意思。
我认识他的时候呢，他的普通话非常的不标准，所以呢，他和我对工作、对内容很多东西，我觉得我都不太能听懂。但他现在普通话已经练习得很好了。这个人呢，就是我每一年都会在一个固定的时间里连续跟他见面，已经3年了。然后呢，他从《桃花坞》第1季、《桃花坞》第2季到现在的《桃花坞》第3季，都是他带我。他知道我很喜欢吃零食，所以我每一次我们见面的时候，他都会给我买很多零食。我知道在他心里，我们不是单纯的工作伙伴，他又把我当成朋友。但是我觉得，可能正是因为我们平时接触中就是一直是以这种朋友的身份，所以我们突然又一起工作，我会觉得就是很不适应。我会觉得，再加上我最近又学会了新词，就是不要 push 我，所以昨天我就对他说了，我就说你不要再 push 我了，我说请在我录节目的时候不要再给我发微信了。他做到了。我是前天晚上跟他说的，他昨天到今天一个微信都没有给我发，然后我就觉得很不习惯。然后呢，我就觉得是的，我就觉得对不起，龙玉林。聋了。桃花坞是个非常奇妙的地方，它让我感觉每天都成长很大。融入到这个集体生活，我是很担心、很焦虑的，因为没有集体生活的经验。就像今天我穿了一个黄色的裙子，就感觉自己很没有集体观念。对不起大家，我又犯错了。感谢你们弥补了我的缺失，让我看到了自己很多的不足。所以在这里，我想跟大家说一声对不起，谢谢你们的宽容大度、不计较。从此我会努力的改变自己。知人者智，自知者明。我希望以前的汤金妹能跟现在的我说一句对不起。我希望我可以像今天一样吧，能够去表达自己的不安全感和焦虑、恐惧，不要再去一味的逞强，因为逞强不是真正的强大。我也非常的对不起我的室友，因为我不太习惯于交朋友。但是弟弟包括军哥、孙怡还有贤松岩，他们都给了我很大很大的安全感。
有一次我们吃饭的时候，弟弟跟我说，他说宝江你是我的家人，我不帮你我帮谁？我当时特别的震撼，我觉得很久没有人跟我说过这句话了，所以我非常的感谢他们。能听到吗？听到。我这个人呢，是一个情绪非常非常不稳定的人。我是那种会因为一点点的事情，然后陷入巨大的悲伤、痛苦和自我否定中。所以大家在录《桃花坞》的时候，可能会经常看到我莫名其妙的不高兴、沮丧，一个人低着头在那里。因为其实我录《桃花坞》对我来说是一件非常紧张的事情。我每天其实都担忧我会不会说错话，然后我做事有没有做周全，然后650的活动有没有办得让大家喜欢，就导致我在桃花坞的时候其实情绪非常不稳定。但一个人的情绪不稳定，一定会影响到周围最亲近和最熟悉的、最信任的那些人。首先，我其实很对不起650的朋友们，因为我这一季做了很多活动，然后我一旦遇到一点困难的时候，就会非常非常的沮丧，想要放弃。每一次都是他们3个，等一下啊。每一次都是他们3个帮我支撑过来的，尤其是每次我兴高采烈的提出一个想法，然后他们都一直很支持我，但我就特别容易中途放弃，其实也是一件很令人灰心的事情。他们也没有嫌弃我，尤其其实很对不起徐志胜，就是有一天那个中午的时候，然后志胜在那儿炖肉，他炖了很长时间，然后我们其实都去午睡了，就他一个人在那里等着。其实我那天情绪特别不好，然后他炖完之后第一个就给我吃，然后他问我怎么样，然后我就因为情绪不好，我就说还行吧，但其实非常的好吃。想给你来一块，给你挑个好肉，跟牛肉似的，这个肉稍微差点意思。可以了。可以了。香吗？还行。哎，那不成了。然后可能因为我在这种情绪下，导致很多650的活动做的也没有那么的好。就是感觉很多650的活动耽误了大家很多的时间，其实也非常对不起大家。然后，就是我每天在桃花坞晚上都睡不着觉，因为我特别焦虑。然后有一些朋友，我每天晚上会陪我聊天。我每天晚上跟他们发微信的时候，会把我这一天的不安和焦躁都迁怒于他们，都发泄给他们。他们承受了很多本不应该承受的辱骂和嘲讽。我之前在网上总看到有人说，你要跟有能量的人做朋友，
其实当时我看到这种话，我特别绝望，因为如果大家都跟有能量的人做朋友，那谁会愿意跟我这样的人做朋友呢？但是我看到我的朋友们在我情绪不稳定的时候为我做的事情，我真的非常的感谢他们，因为他们从来没有想过放弃我，哪怕他们自己受到了伤害，仍然选择了拖住我。可能我不是一个非常好的朋友，但是你们都是，谢谢。来吧，来吧，你最棒了。行吧，以后你看是说放弃还是说你给个手势，举左手是放弃。但我那个肉我确实挺伤心，但那个肉确实挺一般。每个人的能量是不一样的，不一定是只有快乐的人，不一定是只有让他人才是有能量的。那你的能量可能是你的能力，或者是你的智慧、你的想法，其实都能带给身边人很多能量。其实都没有觉得他有什么对不起我们的地方，很心疼。其实雪婷是一个非常在乎大家情感的人，但是呢，他这个人又非常善于的伪装，他很少会让人看到他内心的那么温暖。把你给击溃了。传递一下，很善良。要传递一下，他有点认不着，他又不好意思。我的妈呀！哎呀妈呀！其实有几个人我挺对不起的。我在第2季的时候，突然间感觉自己多年的那种没有的逆反，因为我感觉我青春期都没什么逆反，我是特别听话。我说那种逆反心理我就上来了，我说我要做自己，我有个性。所以其实我感觉第一个对不起的人是丹姐，因为其实第1季的时候，因为我们住得很近，那时候跟丹姐很亲近。第2季的时候，我就总感觉自己，好像在疏远你吗？是。然后我就安慰自己，我说，哎，我说那个他这么多年轻人跟他做朋友，不缺你一个。对，也不会那个，哎，想到你这儿不会想那么多，你就做自己啊。其实我现在回想起那时候，我根本就不知道自己是谁，我还在那做自己。尤其那个啊，咱那个热搜出来之后，我更不敢离你太近了。然后就那一阵儿，我发生了很多事情。然后丹姐有一天晚上给我发了微信。我当时就躺在床上，我呜呜哭，我特别后悔，因为丹姐她记得我，她在关注我，而且她还想着去安慰我，所以我很愧疚，很对不起，我从来没有在意过。我很了解这个孩子，我觉得，所以在他，我不知道，我想他可能会比较孤独的时候吧，我恰巧给他打了电话，发了微信，遇到坎儿的时候，遇到困难的时候，
遇到焦虑的时候，我可以跟他们聊聊天儿。如果可以对他们有一些开解的话，我觉得我很乐意做这样的一个角色。然后呢，还有第二个对不起的人，哎呀妈呀，太多了。去年，也是因为《桃花坞》录完嘛，那阵儿其实状态很糟糕。我那阵儿还要搬家，因为我在上海租了一个房子。但是当时我又在拍戏，我不能回去搬，我就让我的同事，我说你回去搬吧，我说你就把我的衣服都寄回家，其他的东西呢，你就看着处理吧。然后就发生了，就是派派送给我们那个专辑的事情。我其实特别纠结，要不要把这事说出来，因为我觉得自己很丢人。我觉得自己这是真正的是伤害到了别人。没事儿，对不对？对，没事。我一直就我觉得原谅别人很容易，原谅自己真的很难的。就是相当于从那一天开始，我觉得我每天都很受煎熬。就是就我特别后悔，然后，但是然后太痛苦了，我就真的很对不起，真的很对不起。但是没事儿。就是真的很对不起对不起，哎呀，我真的很对不起。好的，你一定都可以慢慢修正的。我觉得她应该是一个非常快乐的女孩，但是
我现在觉得他没有原来那么快乐，所以会挺心疼的。一些部分全部都说出来了。喂，听得见吗？听得见。亲爱的，我要对你说声对不起。前2季的我时常会孤独，觉得孩子们有时候不懂我，我也弄不懂他们。这一季你来了，我为终于有了可以彼此理解和相互支撑的同伴而欣喜若狂，忘乎所以，忍不住在孩子们面前开你的玩笑，来炫耀我们之间没有距离的友谊，而忘了你是一个德高望重且极要面子的老艺术家。你可能心里很不舒服（括号），当然你也没少还嘴和抗议（括号完）。不过我还是要说声对不起，张国立，你是我见过的虽头发不再茂密，但为人厚道善良且最帅的老头，请接受我的歉意。从今天起，我绝不会对你开没轻没重的玩笑，我会天天夸你，因为在我心里真的喜欢你。宋丹丹。我再补充一句，我要对龙龙和雪琴说声对不起。那天晚上我很孤独，很敏感，很刻薄，我写了那个微信，写了那句非常刻薄的话。我今天想告诉你们，你们的聪明值得炫耀，你们很了不起。对不起。从去年开始，我一直觉得丹妈不喜欢我，我老觉得她对我就是有点隔阂吧，可能我做过很多事情，对于她来说她也受到了伤害。这个事儿在我心里都1年了，然后她这次突然说给我俩道歉的时候，我感觉那一刻所有的关于我跟她关系的那种不安和委屈就都释放了。我都忘了你那微信是不可能，那微信说太损了，我不记得了。我说炫耀聪明像炫耀财富一样让人看不起，那还行啊，不咋刻薄，还不刻薄，人家那么聪明咋不许炫耀呢？说我们聪明了，真是。对不起。其实我没有准备好到底要说什么。说一句谢谢很简单，但是要说对不起，其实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。我不知道我要怎么去表达心里所想的东西，我所感受到的东西。我觉得跟人的相处很难，所以我更喜欢跟静物，植物啊、动物啊，因为他们会倾听我说的话。然后哪怕有一点点小动作，哪怕被风吹得动了，我都会觉得他们给我反应。所以
不管是我的感谢还是我的抱歉，我可能更倾向于用行动去表达。有些事情我觉得真的特别想说对不起的对象，他可能已经听不到了。而这份抱歉，我希望可以一直留在我的心里。它可能对我来说是一种安慰，也是一个念想。也可能是继续下去的动力吧。可能真的把这个对不起说出来以后，可能这件事情就过去了。有些事情，我觉得还是不过去了。没想哭。我不太喜欢这个 I'm sorry 的环节，搞得很难过。你看太阳都躲起来了。我对不起的这个对象呢是我爸。这种我受不了这种。就是如果就是在家里啊，当着面如果看到他，肯定不会说的。我觉得这辈子都不会说这句话的。什么对不起啊，我爱你啊，谢谢啊，那种肯定都说不出口吧。我记得在3岁大概到7、8岁的时候，我其实最亲的人就是老王你啊。印象最深的是大概5岁的时候，你骑着自行车，然后骑了1个小时，把我带去动物园玩。然后那个时候石子路特别的颠，就颠了一路，我玩的特别开心。然后呢，你好像特别难受和辛苦的样子。也是在那天，我知道了一个词儿，叫做痔疮。然后到10来岁的时候，你那时候下岗了，然后当时就没有工作了。我妈就在努力的做一些小生意。我当时突然会有一种就是，我爸爸怎么不行了的感觉呢？然后似乎就开始跟妈妈走得特别近，然后跟你就特别的远。再后来你去找了个夜班巡逻的兼职，天天巡逻到早上再回家。其实挺辛苦的。等我读大学之后，基本上很少回家，然后跟你的交流就更少了，因为你永远是家里最沉默的那一个人。然后一直到就是妈妈去世之后，我似乎就再也不跟你说话了。我觉得我们中间就是竖起了一道墙，我多少带着一些恨意吧。我觉得你是不是没有把妈妈照顾好？
今天跟你道这个歉的原因，首先是因为我当着你的面，我肯定说不出来；二是因为我现在也是一个父亲。然后，当我自己成为父亲之后，我发现，这件事情好难呀。我记得李宗盛老师他有一句歌词说的是，2个男人终其一生，可能只是长得像而已，幸运的成为了知己，不幸的成为了甲乙。我不知道我们是知己还是甲乙，但是因为现在我能看着你越来越老了，身体也不好，越来越瘦了。我知道你会通过看节目的途径听到这段话，所以我想跟你说，爸爸，对不起，辛苦了，谢谢你。好了。很触动。我觉得家人不是每个人的软肋，这个是很难去触碰的部分。我想说，妈妈，对不起。我记得10岁的时候，那时候我们很贫穷，从一个很小的城市来北京上学。我们都是坐的长途公交汽车，1天1夜的时间才可以开到北京。我想跟你说，对不起，是我太不懂事了，对不起，我给你带来了很多的压力和痛苦。我想要说对不起的人呢，就是我的爸妈。我先给你们打声招呼哈，就是到时候节目播的时候，你们看了那一段，不要回来跟我说你们看了，不然我真的很尴尬。我可能从小就是很自卑。前几年我回来了之后，你们俩会把你们俩平时睡的那个大床给我睡，然后自己搬到那个小床去。因为我们家可能房间不是特别大，那个小床我睡不下，还得押韵啊。怎么还对话了呢？当然，现在我不会觉得，因为你的儿子，我现在也不是说特别有能力，但是我觉得至少能够给你们带来一些比较好的生活吧。我觉得你们以后也不会，过得那么难受，我也不会再像以前那样了。对，真的很对不起，真的很对不起。我想跟我的爷爷说对不起，因为在我爷爷过66岁大寿的时候，然后我因为当时自己很叛逆，然后离家出走，然后全家人都在等我吃饭，然后我妈妈给我打了很多电话让我回家。可是我就是因为当时的叛逆吧，没有回去，结果我爷爷的那个大寿的照片上，在全家福上就没有我，这是我觉得一个非常遗憾的事情。
饭，然后每天给我5毛钱零花钱。我觉得这个事情今天可能就在这里说了，也不会让我觉得有多么释然吧。就是怎么样才能把对不起转化为对得起，这才是有意思的过程吧。加油！我看见这个牌子上写了“安全出口”，是我从这儿出去就安全了吗？我本来今天想的是我什么都不说，就在这儿站上3分钟，然后跟大家说对不起，我没准备。但是后来我觉得，如果我真的这样说的话，我可能又会对自己很失望，我可能又会觉得，我怎么这么不勇敢？最近这段时间我的状态很不好，我也很不喜欢这个自己。我也很对不起我的朋友，我没事儿，依然。因为其实这几年来，我遇到不开心的事情，就是大部分时间都是在跟我朋友说，而且我7个多月没工作了，就对我的压力也是很大的。我觉得我也挺对不起弟弟的吧，因为我也跟他说了很多这种不好的情绪啊，就是一直疯狂接受我的负能量。我觉得小宋最近他的状态不是很好，但其实就是这个语言上的这个安慰可能起不到什么太大的作用。但当时我就突然想到，我说让小宋来感受桃花坞。在我的心目中，桃花坞是一个非常能够治愈人的地方，我觉得说不定对他们也是一个很好的帮助。我跟你说，桃花坞超级美，到时候去了，你一看到那景儿你就放松了，宋依然。好。你现在咋样？感觉还行吗？还可以。是吧？你就把它当成咱这现在在自驾游就完了。对。宋依然。啊，我来了。没事，出来玩一下你。行吧，走吧，咱泡茶去吧。啊，我也想喝茶。去吧，你跟他们去呗。你去呗。你跟我去吗？我一会儿过来找你吧。行。去吧。我去了。去吧。放心，交给我吧。去吧。啊，宋依然跟我女儿一样的 ，What the hell？ 那显得我有问题吗？没有问题，你别老想着就是什么这个有问题那个问题，你干啥说啥做啥都没有问题。我其实不想让大家看到我现在是这个状态的，但是我又不知道该怎么做，我现在只能往前走，然后看。对不起大家，耽误大家这么久的时间，这种感觉，就是我真的很想逼自己，或者是能敞开心扉说点什么，大家都在等我，我越想说点什么，我就越说不出来。我本来以为我看到还可能会很放松，听了大家说这么多，我会很放松。
对不起，就这样吧。争气，争气，争气！没事，争气，争气啊，没事，老生气了。回家吃冰棍儿，回家吃冰棍儿啊！回家吃冰棍儿，回家吃冰棍儿，回家。詹姆斯来了。嘿，路飞。我想对这个行为艺术说一声 I'm sorry， 因为我觉得我没有什么可抱歉的。对事儿也是，对人也是，对我自己更是。就是我是一个不留遗憾，也是一个不把遗憾放心里的人。我觉得在事儿上做得不好，或者是有遗憾的时候，那我下次就更努力的去做就好了嘛。如果对人有抱歉，那我一般都当场就道了。就算当场不到，现在这个讯息化非常发达的时代，也有非常容易的机会跟人道这个歉。对我自己，我觉得我好像做的还挺棒的。对，我一直比较自信啊，所以我就觉得吧，至少我现在24岁的这个年纪，我觉得要去和自己和解，也要学会去和别人和解。不知道今天大家有没有看到，就是我们背后这个天空，今天就是乌云会多一些啊，但是我刚刚的感受是，即使这个今天有乌云，但是那个乌云缝里面的夕阳依然很灿烂。谢谢。会忘记，会过去。这个世界包罗万象，这个世界无比的复杂。我们的任何一次 I'm sorry， 大部分都会变成我们的遗憾，但是每一个遗憾其实也都会变成一个故事。Sorry 会变成 story， 留在心底里，带着遗憾生活，一步一步往前走。面对它，观察它，有一天，可能你想记住的记不住，就过去了。像弟弟刚才说的，他没有遗憾，我有很多遗憾，很多再回头去看，已经忘了，只是似乎记得还有那么点事儿。带着遗憾走吧，不管是爬上山顶，还是就在路边看风景，都是很美好的回忆。谢谢。到我了。哎呀，最美不过夕阳红。哎呀，哎呀，哈哈哈！你别对我说对不起啊！啊，我自己选择了最后一位，是因为我想给你们一个不一样的结束，就是我什么也不说。我选择最后也有一个想法，就是刚才王鹤棣说的，我觉得晚霞的余晖才符合我这样的一个年纪。
老伴儿，我原谅你了。你是唯一一个把我差点说落泪的人。我可能是真正的今天没有做任何准备的一个人，因为我这么大岁数了，我心里那一扇门，哪是身后的这一扇木门呢？早就已经尘封的刀枪不入了。我68周岁了，这68年来，我就觉得挺棒。但今天被你们的真诚给打动了，我也想说，我是一个很努力的人。孩子们说的那些苦我都吃过，比你们还要苦。但我都挺过来了。到了今天这个时候，其实是我人生一个重大的一个转变的时候。我自己觉得自己还有特别多的能力、精力，但实际上，我的身体已经告诉我，你已经衰老。可是我还在给自己施压。还想把自己做得更好。我今天要对自己说对不起，从来没有让你懈怠过，从来没有让你去享受过。我放过你了，你以后顺其自然。做一个好老头吧。谢谢大家。我说的，你真的快哭了吗？只有你。是吧？你真的感动我，真的是说的是真话。因为我了解你，即便你在说真话的时候，你也要调侃，你也要掐个尖儿，但那会儿你是真诚的。
得今天是应该对每个人的脸上都是非常轻松的样子吧。今天你们仨呀，都挺让我直击心灵。哥哥。咱不要想了，咱们过去吧这一趴。我需要冷静一下。我也需要冷静一下。我只想吃根冰棍儿，啥都不想了。干饭干饭，一说干饭，啥活不干。你这个在干嘛呀？今天我要让他们尝尝我的手艺啊！你还有这个技能？我有酸汤专家家乐，这个就是他们的酸汤 CP， 特别简单。待会儿我们做饭就用这个。这个里边呢有3重复合焦香，还是健康低卡的。这个里边贵州地道的毛辣果和新鲜番茄特别好吃。听你说完这个，我都能闻到味道了。那我们试试，一起做好吗？我学习一下。酸汤肥牛，下肥牛，哇，香吧？好闻，好香。好，贵州风味红酸汤鱼。哎，哇，2道菜，哇，大功告成。那我吃一个啊。酸辣可口，好吃啊。这个没有那么酸辣，老人小孩都能吃。都能吃。给他们端过去，走，给他们拿过去。哎呦，今天大家哭的稀里哗啦，可不咋的。我那个本来是特别欢乐的，最后被大家沉浸的也差点哭。大妈，我要跟你 say sorry 啊！刚才好像忘记了，我要跟你 say sorry。为啥？因为我为了30块钱的桃花币，我那天做的盲盒任务是批评了你1分钟。你没批评啊？问题是？我对着镜头批评的，特别不爱护这个厨房卫生，这个饮食卫生。这个看起来埋埋汰汰的，就是非常的不好，对，然后1分钟了，赢了30块钱，本来是想跟你说一下，然后一直忘。我就冒着那么多苍蝇给大家做饭，还挨顿批评，可不咋的，我错了。今天开心吗？他回去他会笑。我就是感觉你会不开心，因为我觉得你肯定觉得自己没说错。你想你现在的这种感觉，肯定比你去参加这个 Say Sorry 之前要好很多吧？对啊，那你就是享受现在的这种感觉，不要因为今天去拖累到明天。哎，老头儿，你是不是没想到我今天跟你说话？我当然没想到呢，我哪知道你把这事儿当成个大事儿了呢？所以我难受了一点。你还真当成个大事儿。哎，但是听完了过，心里是不是还是有一丝丝甜甜的感觉？那当然了，我们说嘛，我们是挚友啊，好朋友啊。我回去了噻。问一下，老汉儿，哎，你今天累不累？有一点累，有点累啊。那就算了，我是本来想着邀请你和周哥去我们那个三傻爆炒去坐一坐的。可以啊，去吧。在哪个位置？就在我们家门口。好，那边。你为什么不可以开到我们家门口？咱俩联合起来开一次业。行啊，哎，那也可以，那今天就这么开呗。对呀，就这么定了，好不好 ？OK，成交，合作愉快，合作愉快，可以，成交了。你这要休息吗？去屋里。哦，我准备上去换个鞋去。我跟你一起去呗。走吧。你有没有觉得，就是和我这么聊完以后，你感觉舒服了一点？我每次刚跟别人聊完的时候，可都会好一点点，但是，就是你不要找自己的麻烦，你要找自己的问题。找自己的麻烦就是你在否定自己，但找自己的问题就是说为什么会变成这样？我怎么改变它是吗？对，这就是一个关键。对呀，就像今天我也觉得我努力改变了呀。你改变了，你本来想说的就是对不起，我什么都没准备，但你后来说的是。对不起，我本来是想说对不起，我什么都不准备，但是我站在这里怎么样，你还是输出了一些东西的。我能感觉出来你已经在逼自己了，但是就是你还是没有逼出来。但是我觉得这东西就是一点点来嘛，我相信总有一天就是能逼出来的。对，你一定会很坦然的去讲这些东西，对吧？咱们不求说让你自己突然快乐，只是让你没有那么不快乐。你现在就是努力做到今天比昨天稍微快乐一点，你就是进步了，一点点来。我们两家共同营业啊！来呗，为生活干杯！来，老头儿，你好帅哟！
为你们的友情干杯。其实人跟人之间是要有爱的。本来我就只想对我老伴儿道歉，但我突然想到，我那天太不像话了。我对雪琴和龙龙发的微信，非常抱歉。最主要是怪我，我觉得我特别不成熟。其实你别看，我告诉你，不管到多大岁数，人永远是孩子，人只是皮囊老了，内心都是孩子。我的那个所谓成熟，只是你经历的多了，然后你多了一点世故，除此之外，性格根本就没变。小的时候什么样，老了还是什么样。但他不认同。我上次跟他说，男人至死是少年，是少年，他不认同。他多少年呢？也是。我今天给道个歉，马上对我态度全变了。哎呦，来吃个饭，老板儿过来什么？哎呦，对我可好了，甜了。我现在就在蜜罐里游泳，真的，我就是一个小蜜蜂，在一个蜜罐中。啊，真的。你看，果然在生活中及时道歉还是很有作用的，非常有用，非常有用啊！真来真去，我们两家自耍点儿。对呀，自嗨，开业的自嗨都是。他们估计是都累了。哎，老汉，你对这还没那么熟，对，是吧？对，就是和你们在一块儿的时候，你看咱俩吧，你跟我这是已经建立了一个父子关系了。我跟传军也行，都没有问题。这回我跟那个一维，我们俩算是也是熟了，但是我不串门，你看没有？而且也不是我个性，我就是属于在家里就自己在那待着的人。其实我们去年就在这个地方是来了4次嘛，对，就每一次来的感受都不一样。哎呀，然后我见到弟弟啊，上一季呀，逢人便说呀，有一个小孩啊，叫王鹤棣呀，阳光啊，好啊，能红啊，一顿夸。刚说完，话音未落，红了，我一点不骗你啊。那时候我就觉得他已经红了呀。没有，那时候还没那么红，是不是？换个话题，受不了了，受不了。一维来了，都来了，感情就来了5个老板。老板聚餐，老板自嗨的都是。来，周哥 ，Hello， 周哥，来，周哥，咱们两家合起来做生意无敌。大业态，夜市出来，门口总得搞点吃的。其实我们应该搞点东北烤冷面啊什么的。不，你要真能搞到那个程度，我绝对相信你们生意会爆炸。咋样，在这里待的还开心吧？是吧？你喜欢这里还是丽江？肯定这儿吧。丽江，他应该喜欢丽江。你喜欢丽江啊？我也猜他是丽江。当然。你觉得那儿特漂亮是吗？我那儿安静啊，而且那儿没有这么燥热，那很凉啊。军哥和周哥都是丽江，偏丽江是吧？啊，但我在丽江我会更难过一点，就是那个地方它不动，它永远有一种在审视你的感觉，它审视着你的时候，你自己就开始自省。但我们一回来不是去海边了吗？去了海边那几个浪打了2下，你感觉人就醒了，然后他就帮你把那些东西就带走了，就2个地方正好呼应的特别好。嗨，来，啊，快吃，试试这个。我不吃，我吃饱了。我找宋茜找我溜达溜达，让我搁这等她。累不累？今天累，真的，我都觉得你们累，太辛苦了，孩子。干杯！来。夏天对着风歌唱。走，快来吧，走啊！我跟他去溜达溜达，遛个弯。拜了个拜，拜拜。你哪是溜达？你上去干嘛送礼去？你这是？拿啥呀？啊？拿啥呀？咱去玩一会儿。啥玩意儿啊？这是你商务啊？你去了就知道了。商务啊？我知道，对啊，有个商务。啊？那就拍了。你有个商务啊？呐，拿啥？我帮你拎点呢。不用。
啥玩意儿啊？